如何处理机器无法抽水？如果放置了几个月之后，出现无法灌装时，首先把速度调到最高。灌装时间往上调，调到10秒或者十几秒。先调到15秒，测试一下。出现无法灌装的问题，这是泵内干了的原因，水无法上来，必须泵里面要有水，水才能够抽取。这时，我们需给进料管里面加水，或者是给进料管加压，让水受压进去之后，泵内有水，机器就能够进行正常灌装。加压的方法，先把滤网上面盖子旋掉。盖子旋掉之后，可以把进水口用手压在水龙头上，给它施加水压。我们把这个拆了之后，把水龙头打开，把机器调成自动。机器运行时，把进水口利用水龙头施加一点压力，此时水正常流出，可放回。只要泵碰到水，就可以正常抽水了。当放置不使用时，管子内有水可直接使用。假如里面的水已经排空，像这样排空的情况，经过长时间的放置后，就有可能出现抽不上水。如果是刚刚排空，泵里面还是湿的，机器是能够正常抽水的。这是处理泵抽不上水一个解决的小技巧，大家可以根据情况操作处理一些泵抽不上水的情况。